你是人间景色，鲜花一朵，所有的美好围绕你左右，没有谁能抵挡你的眼眸，一眼就深陷其中。全世界都喜欢你这样的女孩，清纯善良又温柔可爱，可不可以和你谈个恋爱，期限永远不分开。全世界都喜欢你这样的女孩，很装贤惠又满腹文采，上得厅堂弄得一手好菜，你就是我的未来。分辨不要被你抓住心里的弱点，别让我们太遥远，这次该如何去扮演，请你给我概念。你在我的世界飘逸，你说我们有没有默契，在心里偷袭，我也想要我的爱情胜利。或许我是太过爱你，爱情占据不能被你吃住，你一直想你让我好奇，如果要更亲密不能被你吃定，没有办法不去爱你。爱情的占据不能被你吃定，保持距离是个难题，我用全心全意爱上你，你说怎么唱跳合集。爱情占据不能被你吃定，你就像你让人好奇，如果要更亲密不能被你吃定，没有办法不去爱你。爱情的占据不能被你吃定，保持距离是个难题，我用全心全意爱上你，你说怎么办，是爱情让人心急。爱情占据不能被你吃定，你就像你让人好奇，如果要更亲密不能被你吃定，没有办法不去爱你。爱情的占据不能被你吃定，保持距离是个难题，我用全心全意爱上你，你说怎么办。太多脚了长得，然后很恶心觉得。哦，可是人家也是小生命。对，他扭的也挺好看，但我不喜欢。你没有想过养蜈蚣做小宠物吗？送给你养吧。那么多脚啊。有没有什么特别不能容忍别人的习惯？特别不能容忍的习惯，比方说别人跟你讲话在旁边可能挠头发呀，抠耳朵呀，或者是突然腋下痒，一些这种动作会不会有特别讨厌的？就不喜欢说话的时候眼睛到处到处看。哦，就是那种谈话要很专心的那样子的人。好好好，那从现在开始我要跟你四目相对。对，要表现出很认真的样子。下面这个问题我心里就有十足的把握。请评价一下你的经纪人沈哥。智慧型的。那这个比如说那个外形方面呢、啊、有可爱可爱。就是可爱之中是有了，就是有没有一些什么还不够啊？你也贪心了吧？就可以了。
心灵还要有默契，怎么样才能心灵有默契？心灵有默契，这是个很抽象的词儿，对。抽象，我特别爱画抽象的画。谢谢你。你觉得我适合吗？你适合什么？适合心灵沟通。我要是你，我就不问这问题，自取其辱。比如说，如何心灵默契？其实你不觉得心灵默契就是说不上来的默契吗？心灵默契。举个例子呗。就是，你懂的。但是通常会比你年纪大一点的男生吧，因为经历了很多，有的时候经历多一些，包容度会大一些。但是别太复杂哈，就是挂嘴上的聪明不叫聪明，说自己笨的人也未必笨。嗯，我觉得就是要有大智慧吧。刘亦菲，如果是找女朋友，你愿意找刘亦菲这样的吗？现在就想，我喜欢的，我没有说找刘亦菲，就是这种气质的。我喜欢的女生是，我觉得比较开朗，比较乐观，比较阳光。这类型的，开朗、乐观、阳光。刘亦菲，你觉得不开朗、不阳光、不乐观吗？她有开朗、阳光的一面。哎，你是不是把我兜进去了？没有，就是这种类型的。如果是女朋友或者是好朋友，你选哪个？好朋友，好朋友，好朋友。佟丽娅、杨幂上台，有请。同时有请著名导演徐峥、著名歌手演员莫文蔚登台，为男神女神们颁发荣誉，有请。请各位舞台中间。来，有请两位为我们台上的男神女神颁发荣誉。在台上的各位都是闪闪发光的明星，但是即便是他们，每一份荣誉都离不开粉丝的支持。是的，再次恭喜各位成为2019年粉丝心中最好的榜样。2020年，请发挥自己在心中粉丝的地位和作用，让更多人感受你们的力量。青叶，欢迎两位来到快乐大本营啊！出场的时候的那个设计，其实我们原本以为会是这个冷血和无情的那个个性的感觉，但是你们有点碟中谍的感觉，在幕后背后，哎，有点小舞姿啊，是跳了起来，临时加的。没有，我知道你们俩。完成突破。你曾经有收到过自己特别嫌弃的生日礼物 ？No， 所以别人送的礼物你都会很喜欢的收下，因为我觉得是一个心意嘛。嗯，冬天会穿秋裤。No， 所以你很嫌弃秋裤吗？觉得自己性格中或多或少有些逗逼特质。这牌子。Yes， 所以你有做过什么特别逗逼的事情吗？这个很难细节去形容，说出来就不逗了，就只能这个叫什么来着？只能感觉。你每天必敷面膜。你平时在护肤上有没有什么小的 tips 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适合自己的清洁重要，清洁和防晒。你是一个爱吃的姑娘。No， 所以你其实是会为了保持身材而控制饮食吗？不是为了保持身材，而是我觉得吃饱就行了。我的要求就是有时候。生活中也是真幸福眼了，爱我的人的眼睛。
做的这种感觉怎么样？너무나이제어린친구지만연기할때굉장히좀진지하고항상그감정에굉장히충실하려고하고하여튼오히려저보다더집중력도뛰어난그런先翻译一下他刚刚说的，他说忘了，还是对，你说吧。他说刘亦菲其实是一个年轻演员，年纪比较小，但是呢他的想法很成熟，然后在拍戏的时候特别投入。那这种集中力呢，感觉在现场的我都值得学习的部分。对，两位都很投入。漂亮，漂亮，漂亮，我们都知道漂亮。那你可以再多学一句啊，好帅。好谁？好谁？好谁？好好谁？就是好什么好的意思？好谁？好谁？你也发自内心的夸一夸人。你要用韩文说啥？好帅！멋있다。啊？멋있다。你可不可以有感情一点？멋있어요。啊！你骗我！真的啦！真的真的真的。멋있어요。对对嘛？对对对对对。听到都会红着脸躲避，虽然会经常忘了，我依然爱着你。轻易悲伤，所以一切都是幸福的模样。因为爱情简单的生长，依然随时可疯狂。因为爱情怎么会有沧桑，所以我们还是年轻的模样。因为爱情在那个地方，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该怎么分辨不要被你抓住心里的弱点，给我多一点甜蜜时间，又不想太黏，还不是因为爱我才会想念。你在我的世界飘逸，你说我们有没有默契，你在我的心里偷袭，我也想要我的爱情胜利。我是太过爱你，爱情感觉不能被你确定，你就像你让我好奇，如果要恭喜你不能被你确定，没有办法不去爱你，爱情的占据不能被你确定，保持距离是个难题，我用全心全意爱上你，你说怎么办？是爱情让人演员当中出道最早的演员，就很难想象一个十五岁的女孩就开始拍戏了。对，超十五岁前辈啊，前辈，前辈，资深前辈，资深前辈。超十五岁干嘛呢？在想哇，我十五岁，十五岁留着长发在反叛呢。对对对对，还在那叛逆期呢。十五岁就叛逆了。差不多，他判得早。对，十五岁还在打耳洞呢，人家就开始对吧，涉足影视。那个时候，我相信对一个十五岁的女孩，这么大一个阵仗，是应该有恐惧感。很恐惧的。你还记得第一次走进那个摄影棚是一种什么感觉？我第一次是冲进去的，没有，第一次一个镜头不是拍《金粉世家》吗？对啊，是真的是懵的，就是觉得人都在发抖，就是又怕那么多人，然后又不知道要怎么演，然后还有台词，第一场戏还要哭。然后后来我感觉就是被吓哭的，就是要冲进去，要那个陈坤演的那个角色病了，然后我要冲过去说耶。等下时光请等一下，前知却追不上留下，万只蝶抵不过霜打，水滴是风在刮，我声音沙哑，放下容我将你放下，天地江湖日夜不留不念不说话，繁华世界弱水三千一瓢怎盛下，风吹凉一杯茶，夕阳泡影了